开放国会的那个成果报告，主要就是有共比，然后今天有跟很多朋友讨论，就是关于 NSF 的那个意见征集，然后以及立法院可以改进的地方，就有很多朋友都写一些意见，然后那个如果大家对于开放国会仍然有兴趣的话，那大家可以到 G0V 的 OGP channel 里面可以参与讨论，然后或者是在里面我有放个连结，可以直接到开放国会的 Slack。那里面所有的 NSF 的成员以及所有的会议记录，所有的讨论都会在里面，所以事后大家想要讨论的话也都可以到那边去。那也欢迎大家可以把那个 NSF 在征集民间委员这个消息，就是分享给自己的朋友，这样让更多人可以来参与征集。好，这是其中一个。那另外一个我想分享我最近在做的是，因为我最近有在做一些立院的 Open Data 相关的东西。那有一个是因为我发现最近立法院的那个 Open Data 对于那个就是法案的历史编辑有做蛮多的更新的，所以我做一个这样子一个展示。出来 ，OK， 就是这边可以随便输入一个法律名字，例如说我输入劳基法，劳动基准法，好，然后我就可以点进去，然后这个就可以看到说。劳基法的所有的修法的版本，就劳基法这几十年来有修过这么多次。那我随便选一个版本的时候，我在上面，譬如我选的最新的版本，我在上面就会列出说，这个版本在一读的时候有被提了三个版本，一个是刘建国提的版本，一个是林思明提的版本，一个是实力提的版本。然后其中刘建国的版本跟林思明的版本，它是只改了第八十之一条，但它跟最后修完的结果是百分之百相同的，所以就是他们提出来的草案的内容是最后是完完全全就是过的。那时代力量有提了79条跟81条，那其中只有97.6%是吻合的，然后跟81只有82.6%吻合，表示他提出来的版本没有跟最后的就是通过的版本是有落差的。那么我想要说，透过这个形式可以让大家知道说，我们在每一个修法每一个条案在修的过程中是经过哪些委员提案的。然后哪些委员提案的内容是最接近最后结果，那表示说这一次的修法的意志比较是接近这个党或者是这几个人的结果。那我想说这个东西可以衍生做一些应用，例如说我们每一条的修法到底是因为这是某一个政党用政党的力量去突破的，还是说它其实可能是不分政党的，它可能是有某些立委一起联合起来弄的，那大家可以更了解说一个法是怎么修的。那这边我也蛮想就是再继续做，就是能够把那个就算没有到三读通过，也能够用类似的形式来看，让大家看看说，有一些法没有通过，蛮可惜的。那这些法是长什么样子？那是不是大家可以用民间的力量再去推一步，让这些法未来还有机会再被推行过去？好，所以这是行为。那另外一个也想要在，也算是提案想要许愿的，就是说，因为最近那个我有点想复活一个专案，就是以前的国会大代志，它是 ly.gdv.tw， 然后。它后面的 API 过去的资料只有到第八届，就是大概八九年前的资料。那我最近慢慢的把那个就是新的资料丢进它的就是新的那个 API 中，第九页第十页资料丢进 API 中了。但是因为我看不太懂它里面的前端的写法，所以我资料塞进去了，但是很多东西还是出不来。所以就是也想许愿说，有没有人比较熟前端的，然后可以就是可以帮忙看看说，这边哪些有 bug， 然后我们把它可以复活回来，让它可以譬如在议程的地方可以看到。哪天有什么议程，像这边就有显示出来，但点进去有点不，就它又会跑到预设第八页去，然后我这边我找不太到到底是城市前端城市哪边写的问题，所以这边也是想许愿说，如果有人有空可以帮忙，就是研究一下这个部分，然后就把这个专案再给复活回来。好，所以以上是关于国会有关的一些事情，谢谢大家。